嗨，大家好，Sabrina。今天呢，我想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之前有看过我的影片的人都知道，我有带一位学生嘛，然后他是暑假，然后在医院就是跟着 RN，10周，大概1个多月。好，那前几天，然后学生的整个学习的过程，这10周就过去了。然后在最后一天的时候，其实我没有想到他会送我一些小卡片或是小礼物，因为他有带一些 cupcakes 去单位，但是在最后一天结束，整个班上完之后，然后他就给我一些小礼物，然后我到隔天才打开来看，我看到我简直就是超开心的，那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第一个呢是他送了我一双弹性袜，然后弹性袜的上面呢就有写 More coffee, less talking， 就是他知道我很喜欢喝咖啡。其实，在整个10周的过程，我们就是会聊天，聊一些有的没的，然后他就知道说我很喜欢喝咖啡，所以他就送了我一双弹性袜，然后上面都是有那种你看咖啡啊，然后最好笑的咖啡豆，然后还有这些字，就是一双弹性袜。再来，他送了我一张，这个是 gift certificate， 那这个是类似 gift card， 就是它有放钱在里面，然后这个是一家餐厅的 gift certificate， 然后这家餐厅呢是我跟他都很喜欢去的一间越南餐厅，然后我常常点他们的越南河粉。那这个也是我们在聊天过程中有聊到的，然后没想到他就记起来了，他真的超贴心的，就是一些小细节真的很贴心，小事情他都记得起来，所以他就是放了大概20块。他放了20块在这张卡上面。再来呢是这个，上面呢是一柴犬，那他当然一定也知道我有养狗，所以他也知道我很喜欢柴犬。我不知道他从哪里买到的，所以就很可爱，我马上就拿来用了。那还有一个呢是他送了我这一对耳环，那耳环上面呢是可以刻字的，然后这一对耳环上面是写 Dog Mom， 就是他就很喜欢，因为他也有养狗，然后我们就有聊嘛，然后他就知道我很喜欢狗，所以他就送了我一对耳环，上面是 Dog Mom。这一家耳环呢，它上面是都可以刻字的。那我自己之前就有买过他们家耳环了，我再把那个耳环的名字打在这边，然后网站的话我贴在下面的资讯栏，你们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这家耳环好像来自于加州，然后它都有。还可以做那个 customize， 就是客制化，就是你上面你要它打什么字都可以，当然字也不要太多。然后我之前买的耳环呢是有2对，上面这个呢是这个上面打的是 hot， 你们看得到吗？不知道看不看得到啊？看不到。好，那不管了，这个是 hot， 就是很热，然后这个是 mess， 就是 hot mess， 就是一团乱，所以我就一边带一个 hot mess， 然后他们也有卖就是什么 AF， 然后或是 F， 就是单字 F， 然后 U， 然后就是你就 FU。至于什么意思我就不多说了。然后呢，还有一个，这个是另外一对呢是打 WTF。至于 WTF 是什么意思呢？我也不多说了，自己去查啊。所以我就有点像是 passive aggressive， 就无声的抗议，就把它戴在耳环上面。然后还有一个是我是用客制化的，这上面打的是 STFU。至于什么是 STFU 呢？那你们自己去查咯，好不好？反正都是一些很情绪的字眼，然后我就有时候会带去上班，因为就觉得既然不能讲出来，那我就带着吧，无声的抗议。那所以他就送了我一些，还有一张就是 Thank you card， 然后里面写的满满的他想要跟我说的话，然后so sweet。他还有1年呢，学校就要毕业，就要结束了。然后我希望他就是顺利的考取 RN。那
很开心，他也很喜欢我们现在这个单位，然后他觉得他有可能会来应征我们单位，希望之后还有机会跟他一起上班。那我现在要准备去上班了，我们晚点聊咯，拜。我下班了，现在是晚上11点半。今天呢有5位病人，那5位病人都还状况蛮稳定的。那其中有接近4位都是呼吸道的问题。我想这就是一般内科常见的病人吧。好，然后我现在呢要去停车场。我今天有5位病人嘛，我还可以准时下班，我实在是觉得太开心了，老天保佑！那我现在先走到停车场，然后呢看怎样明天再聊，拜拜。其实呢，只要再开车3分钟我就到家了。可是我们家这边因为最近他们在铺路，所以呢，每天晚上就是这边都在施工，然后就会被卡在交通阵上，然后大家都在等。那还好啦，就是快到家了，但是等了大概有5分钟了吧。就感觉很像等了5个小时这么久。待会到家，我可能就煮个东西来吃。这礼拜呢，就是今天星期1嘛，就是1、2、3，然后我4、5放，然后这礼拜是周末要上班的。好，继续等待吧。嗨，大家好 ，Sabrina， 我下班了，然后我刚到家，换完家居服，现在呢要来准备吃一点我的宵夜，然后配这个韩国的烧酒，这个非常好喝，大家如果去韩国的话，一定要喝看看。这个在他们的一般便利商店就有卖了，而且还蛮顺口的，甜甜的，而且很便宜。然后我这个的话是在纽约的亚洲超市买的。好，那我今天非常的帅气的，就是拍完我准备我的晚餐的影片，我就把手机放在桌上，然后人就离开了，我就去医院上班了。所以我今天一整天我的手机都放在家里，然后一直到我刚刚回到家的时候，我才有时间看我的手机。那今天呢，我有4位病人，然后这4位病人其实都是我这3天来都一直有照顾到的，其实都就是蛮 stable 的。但是后来有位病人出院了，他们马上就给我一个新入院，然后到了晚上7点的时候，因为我不知道我要就是再接一位病人，所以那个前一班的护理师就过来找我，就说：“你是不是要来交班了？”我就说：“哈，我不知道我就是要接一位，就是要再接一位病人呢。”我说：“哦，真的很抱歉这样。”然后他就说：“没关系，没关系，那我来跟你讲一下他的状况。”那总而言之呢，这5位病人里面有2位病人都是需要每2个小时去 check， 因为他们都是没有办法大小便自理的。无论如何，这8个小时呢，我还是平安的下妆了。然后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已经不关我的事了。现在就来慢慢的享受我的一点点的宵夜，是蛋炒饭，然后还有享用我的烧酒。我最近在看韩剧《我的第2人生》，然后我觉得还蛮好看的。明天呢，我有2天的 off。礼拜5，所以今天礼拜3嘛，然后礼拜4就没有要干嘛。礼拜5我会跟我同事一些同事们，就是要去越南的餐厅吃河粉。如果可以的话，我会再录影片给你们看。我先吃个宵夜，我们晚一点聊咯。
납치했을 가능성은? 기태석 통화 기록으로 봐선 다른 조직을 접촉하는 적은 안 보입니다. 뭐 끼케야 삼진캐피털 조직원들이나 채무자들 그리고 박기범이 다였습니다.他大概就会在这边躺个5分钟，享受一下。然后如果他想要进去的话，他就会走到靠近门口的地方，他就表示他想要进去了。这是每天早上的 routine。现在是中午的12点半，然后我刚刚就是晚一点要出门，所以我就先准备好，然后现在来弄一点小东西吃。这个东西是在我来美国的时候我才吃到的，在以前在台湾没有吃过，但是我觉得应该在一些咖啡厅有卖。这个东西叫做 grilled cheese。非常的简单，然后是所有的美国小孩可能早上的当早餐，或是在下午的时候还没到晚餐时间，然后肚子饿了，可能就会自己弄来吃的一道非常快速简单的料理。你只需要吐司，然后美乃滋，然后还有起司，然后这个 cheese 呢，你可以选这种 American cheese， 然后 American cheese 颜色比较黄，然后你会看到外面有卖那种白 cheese， 你也可以加，就是看个人的口味。我个人呢对于 cheese 是没有研究，所以我不 care 是白 cheese 还是这种黄 cheese。我也是来美国之后才知道，原来 cheese 分那么多种类。在台湾你们也可以学着做哦，还有室温的奶油，就这样子。那我们就现在就开始吧。2片吐司，吐司的外面呢，因为中间是夹 cheese 嘛，然后这2片外面呢，就是涂上奶油。我的习惯是先涂中间的美乃滋，放 cheese 上去 ，OK。好，美乃滋的话用量就是也是看自己喜不喜欢吃美乃滋，可以用一点点。那也可以涂满很厚的一层，看个人口味。这道料理就是快速到就是一眨眼就完成了。在这个时候，我会先把我的炉子，就是暖锅，你也需要一个平底锅，先把它暖锅起来，然后就可以放 cheese 在中间。接着呢，我们就可以涂上奶油在外围了。因为现在锅子还是在热，然后你不需要任何的油，因为这个奶油本身就可以当油下去做。好，我刚刚说这个名字叫做 grilled cheese， 那每一次在讲到 grill 这个单字的时候，我都要想一下，因为它叫 GRILL，right grilled cheese。然后如果念很快的话，就会念成 girl cheese， 就是女孩起司，很烦。有时候有一些英文单字就是非常的难发音，这样就完成咯。今天晚上有 food truck， 所以我们今天晚餐会去吃 food truck， 有卖很多吃的，像夜市一样这样，所以晚餐我们就会在那边解决。然后我是可以带狗的，所以我会带狗苦去。那在那个之前呢，我想要就是带狗苦先去公园跑一下，虽然可能没有狗，然后就让它放风一下。好，在这个同时，锅子已经热了，我们现在就可以把我们的面包放上去锅子咯。这个时候我会调中火，刚刚是因为要暖锅，所以我开大火，现在调到中火。上面就是要这种金黄色的这种颜色，有没有很可口的感觉？不会太焦，刚刚好。那这个范围呢，就是刚刚涂奶油的范围。Yeah。好，我们再把火关小一点，因为你要让
这个整个吐司啊，就是热到让中间的 cheese 会融化，有没有？好，我们再翻锅，呼呼。好，现在因为火是小火嘛，所以我就让它慢慢的煎，然后可以看到 cheese 已经融化喽。我喜欢再让它煮久一点，肚子好饿啊！快点快点！哒啦，煎好了。现在呢，来切开一下。看到那个 cheese，Oh my god， 还在冒烟，哈哈。Yep， 很好吃哦。这个是 sparkling water， 我还蛮喜欢喝 sparkling water 的，既不是 soda， 就是气泡水。开动。哦，boy。这里是电影院，然后 food trucks 就在前面那一区，但是没有我们之前去的 food trucks 的规模这么大，所以我们决定呢，就是买好食物之后就带回家吃。然后这一区呢，本来是 outlets， 但是因为这边的人不太爱逛 outlet， 所以这边的 outlet 慢慢的变没落了，然后都没有什么可以逛街的地方，也有一些就是也有一些就是卖衣服的，然后还有 Carter's 的，就是小朋友的衣服的 Carter's，其他就还好。以前还有 Ralph Lauren 跟 Coach， 但是他们全部都倒了。好。像太阳超大的，然后很香。然后大多数的人呢，都带自己的椅子过来，然后就坐在那边吃。如果这个时候有放电影，该有多好啊！好，买回来了。我们买了一些咖喱鸡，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samosa 的东西，然后我选的是 veggie， 就是蔬菜的。好，我们现在要带回去吃。这里离我家开车大概5分钟就到了。然后对啊，如果这个时候有什么蚊子电影院该有多好。可是目前还是很热啦，夏天应该春秋的时候会放吧。Oh no， so 现在要带Goku回家了，他很开心哦。我们晚点哦。这个呢是我刚刚说的 samosa，它外观呢就是炸的，然后里面是包蔬菜，这样子，不晓得吃起来怎么样。然后闻起来也是那种咖喱的香料，还不错，还可以。这个3块，不过它用料还蛮实在，就是很饱满的一整颗。好，我现在来试吃一下炸香蕉。好，看起来好像不怎么样，来试看看。
有点像是地瓜的口感，绵密的，但是甜甜的，然后不会腻，还可以。但如果你问我下次还会不会买来吃，是不会，我不会主动去买来吃的。这样，好，这个是 smoked chicken 烟熏鸡。It's called jerk chicken now. Jamaican jerk chicken. OK， There's bone, be careful. 那个 barbecue Jamaican barbecue. 有点像是牙买加 barbecue 鸡肉的感觉。但我觉得主要是它的 sauce， 它的酱料好吃，就是让那个鸡肉更加的有口感，而且它的鸡肉吃起来有 barbecue 那种炭烤味。Not bad， 还不错。好，那现在换我吃我的咖喱鸡，希望不会让我失望。Here we go。咖喱鸡够味，然后它的咖喱不是日本的那种咖喱甜甜的，它就是印度咖喱的那种咖喱味。马铃薯 OK， 不会太硬。现在来试一下鸡肉。那个咖喱味有腌进去那个鸡肉，所以还不错。但是如果两个相比的话，我觉得那个烟熏鸡比较有它的特别的地方。那咖喱鸡的话就是还可以，它的有一个小菜，配菜我不知道是什么就是一盘冷盘的蔬菜。I like it. You like it? 他喜欢咖喱鸡。好，那就先让我们先吃晚餐，然后晚一点聊，拜拜。现在是晚上10点，我刚刚吃完咖喱鸡，我就整个 food coma，然后我就睡了2个小时，现在才起来，然后晚一点呢，又带狗苦去散步。明天要跟同事去吃晚餐，然后也没有要干嘛啦。然后我现在呢泡了一杯咖啡来喝，咖啡对我已经没有什么功用了，就是我喝了咖啡，我还是一样照样可以睡得着。因为我一般的话一天都要喝2杯咖啡，就当做是饮料这样子，对我而言。好，然后我们明天再聊咯，大家晚安。嗨，大家好，早安！今天是礼拜5，然后我刚刚做完运动。还记得我在今年年初的时候说我要就是
其中一个2019年的对自己的期许就是多运动嘛。因为我自从搬到这里来之后呢，这边没有我喜欢去的gym， 所以我把我之前去的那个 YMCA 的会员取消了，因为有点远。但是我在家呢，我就在 YouTube 上面找到了这个频道，我会把连结贴在资讯栏。这个频道它是全部都是讲 workout， 而且它是在家就可以 workout， 你不用用到任何的健身器材的 workout。然后有时候也会有跳舞的，经由跳舞去帮你运动，然后有一些是针对你的下半身，有一些是针对 cardio， 就是有氧的。所以我很喜欢跟着这个频道的影片一起做运动，然后每一支影片呢大概只有30分钟，所以我有时候会做到2支，就是1个小时，就看那一天的身体状况。然后对，现在就是满身大汗，我先去冲个澡，洗个头。我们晚一点聊咯。我现在在餐厅了，然后因为还没有到约定的时间，所以我就想说在车上先待一下。目前看起来餐厅还没有到很忙啦，然后这次约啊，其实是没有说事先就很早以前就约好的。那是有一次白班跟小叶在交班的时候，然后我就跟一个白班的护理师，我就跟他讲说，他先说好久没有去那个越南餐厅吃饭了，然后我就说好走啊，我们一起去，然后就瞧说哪一天放假什么的，就瞧到今天，然后刚好隔壁呢也有一个护理师，然后我们就约他，然后后来就越多人。那没有意外的话，今天应该会有加我自己啊，会有6个人，所以我还蛮期待这次就是跟他们一起出来吃饭这样子的。好，我回到家了，刚刚跟同事吃完晚餐。那吃饭的时候，因为大家都在聊天，所以我就没有录影。吃完晚餐之后，我自己去了一趟 Costco。嗨，他突然冲到楼下来找我。Hello， 嗨，Coco。干嘛 ？Hello，Can you sit？ 可以，你要坐下。Can you sit？ Oh, you good boy 哦。他怎么欠揍？刚刚讲到哪？我去了一趟 Costco， 然后买了一些东西嘛。晚一点就休息一下，因为明天 weekend 我要上班啊。谢谢大家收看这次的 weekday vlog。如果明天没有很忙的话，我会尽量的录一下上班的影片。好，他在抓我，干嘛啦，Goku？干嘛 ？Say 拜拜，拜拜，我们下支影片见咯，拜，拜。